各位网友，大家好，欢迎来到报明说。这期话题我们说一说俄罗斯的苏227击落美军 MQ-9重型察打一体无人机。3月14号，美国驻欧洲空军司令部宣称，俄罗斯空天军的一架苏227在黑海上空与美国的 MQ-9无人机发生了碰撞。黑海上空剑拔弩张啊，似乎俄罗斯一架苏227击落了美国的重型察打一体无人机 MQ-9死神。根据俄国防部的通报，美国无人机关闭了应答器，越过了俄特别军事行动期间临时划设的管控空域的边界。俄罗斯空天军的2架歼击机升空，对越界者进行了识别，没有使用武器，没有与之接触。MQ-9由于大幅度的机动，失去控制，落入黑海。五角大楼和美国空军驻欧洲司令部急于对发生的事情进行解释，但是他们经常互相矛盾，企图给出对美国有利的说法。首先我们看一下俄美双方一致的地方，都是说这发生在国际水域上空的国际空间。俄罗斯共青团真理报记者给黑海舰队司令部打电话，听到的答复是尚需证实他们的无人机处于何种航空空间，国际的还是俄罗斯的空间。美国人总是从对己有利的角度解释这一事件，把自己伪装成非法活动的受害者，这是他们惯用的伎俩。记者问这名军官如果这架 MQ-9死神侵犯了我们的天空会怎么样？回答是反正他们不敢再来了。美国人如何解释这一突发事件呢？美国国防部代表在接受福克斯新闻电视台采访的时候是这样讲的：俄罗斯战机向我们的无人机发起了攻击，将其击毁。这是这一空域2架苏227中的一架干的。无人机的螺旋桨受损，在克里米亚以西的黑海降落。这一事件发生以后，俄苏227返回克里米亚方向并着陆，不清楚苏227是否受损。还有一名不愿意透露姓名的五角大楼的官员接受了弗朗茨新闻的采访，他说我们的 MQ-9无人机在国际空间完成常规动作，被俄罗斯战机拦截和击落，导致 MQ-9坠毁并完全损失。这里说的是击落，已经不是螺旋桨受损。但这位五角大楼官员的同事说无人机发生了一些事儿，但我们不确定无人机是被击落的。美国空军驻欧洲非洲司令部司令詹姆斯·赫克将军关于这一紧急情况的评论是：2架俄苏227战机对美国在黑海上空国际空间随行任务的 MQ-9无人机进行了不安全、不专业的伴随。我们的 MQ-9在国际空间展开常规行动，遭到了俄战机的碰撞。碰撞前，苏227喷洒煤油，在 MQ-9前方轻率、不安全、不专业的穿越，导致无人机坠毁。这是不可逆的损失。其中一架苏227战机碰撞了 MQ-9的螺旋桨。总之吧，这些说法令人莫名其妙、莫衷一是。究竟无人机是被俄罗斯歼击机击落的，还是螺旋桨受损以后坠入海中的？俄罗斯共青团真理报记者询问航空专家，为什么俄苏227要向美国的侦察无人机喷洒煤油？这位专家只是哈哈大笑。俄苏227在拦截美无人机之后，成功返回驻克里米亚的空军基地，没有严重受损。综合各方情况，实际过程可能是俄空天军的苏227先从 MQ-9前方向其放油，使无人机上的光电窗口失效，地面操作人员看不清空中的状态，然后推力高达20吨的苏227用强大的尾流将美军的 MQ-9无人机吹得失控，坠入海中。俄罗斯歼击机没有使用战斗武器，也没有与无人机接触，就将其处理完毕。这是一次极其高明、极为专业的处置过程。美军哑巴吃黄连，有苦说不出。